这个水有点浑了，鱼下面应该有很多，看颗粒打眼前，哇塞，能不能看到鱼啊？哇，好多鱼，刚才没看到，全是鱼下面呢，颗粒一过去全来了。我操，这地方发财了要。那么这个地方呢，也是我们那个一个村子里啊，一个大坝做了个水坝的地方。这地方是相对比较深的。那这种地方呢，往往有很多的鱼啊藏在这里。所以我们今天用了一根，还是用这个2米4的石榴竿加3列漂线组，面筋饵料。我们马上开始钓一下。我把面筋掐得超大，看到没有？这么大的面筋，这有什么好处啊？你看了、下去以后呢，小鱼来追，它是吃不进去的，看到没有？它吃不进去。然后大的呢，一口吃进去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啊，这个就是大的，小鱼吃不进。哎呦，这大鱼来抢走了，中，漂亮，还在。它过来夸一口吃走，浮漂没动作，我估计太深了，搞浅一点，太深了。我拖走了，哟啊！你看，哟，哇，漂亮！8头的又来了，看一下，好大，大吧？过来抢，看到没有？中了，漂亮！那这个都来抢的都是比较大一点的，面筋加大一点呢，小鱼过滤，有小大鱼就过滤掉了呢。啊，这个来吃的是大的，看到没有？小大鱼过滤掉了，这条漂上来，哟，哎呀，吃进去又来，本来一条大的吃进去，然后吐出来又被另外一条大的抢走了。等一下扒黑漂了，肯定是个体比较大的。那黑漂呢？中，看到没有？好，这地方真的有好多鱼，已经1桶了。发射的时刻也有几条。然后的话，你来钓的话，钓个几斤鱼是没问题的。我们的话随便玩一下，全部放流了啊。